被猫咬了，需不需要打狂犬疫苗呢？这个得分情况。一种最常见的情况，如果你家猫已经养了超过3个月，而且从来都不出门，有按时打疫苗，也不接触其他健康不明的动物，那其实不需要担心它有狂犬病毒，因为狂犬病毒的潜伏期最多只有3个月，这种情况不需要打狂犬疫苗，但是要做消毒处理。第二种，被流浪猫咬了，这没啥好说的，必须要打。第三种，被自家猫咬了，但是养它的时间只有1-2个月，或者这个猫最近被别的猫狗咬过，那怎么做呢？直接先去打1针，接下来的10天之内呢，如果猫咪没有发病或者死亡，说明这个猫没有感染，那接下来的针也就不用打了。这就是10日观察法，它的原理很简单哦。猫在狂犬病发作的时候咬人，唾液才有感染性，而发作之后10天内必死。第4种，如果你实在很怕的话，那你直接去打也挺好的，打完之后很长时间内都不用怕狂犬病毒了。